生活到底是什么呢？细个就日日翻学，大了就日日翻工，不变的除了是这么急速的节奏，我想还有就是维港的日出日落。我细个放学的时候就最喜欢去到海旁看海的了。其实无论有时几忙都好，都好应该停低看看身边的事物，就好像我身后的维港那样。好多人都不知道维港的范围，东边去到筲箕湾、鲤鱼门，西边去到青州、青衣岛、南湾角及汀九，两边加埋有73公里咁长。随住城市的发展，维港都慢慢改变，同我哋一起成长。但系点样先可以善用我哋嘅维港海滨呢？呢一啲都由规划开始，一步一步向前行。特区政府咧就喺2004年咧就公开承诺，喺中环湾仔绕道呢一个工程做完之后咧，政府咧就唔会再喺维多利亚港以内咧进行任何嘅填海。咁与此同时咧，我哋就同社会各界，包括共建维港委员会啦，同埋各个區議會一起合作，做啲咩咧？就係點樣去改善我哋嘅海濱。咁除此以外咧，其實咧維多利亞港咧係我哋一個最寶貴嘅公共資產。我哋好希望咧能夠將維港兩岸嘅海濱咧，令到佢活化，亦都令到佢咧多彩多姿。維港陪伴住我哋成長，亦都係香港生命力嘅象徵。隨住規劃的改變，我們也可以感受到維港實質的變化。海上繼續有來來往往的商船和客輪，而兩岸就多了很多地方給大家玩樂。我們規劃海濱的時候有兩個很重要的原則，第一就是海濱的可達性，第二就是海濱的多樣性。可達性方面，我們主要的目的就是希望令到市民是很方便地去到海濱。我們有這麼長的海濱，我們不能夠每一段海濱都是一模一樣的，所以我們做的時候都一定要考慮每一個地方的特點。譬如在中環這裡，我們用一個活動空間的概念，所以大家會看到它裡面是舉辦過很多不同的活動，令到市民去享用。另外去到灣仔那裡，我們就利用這個灣仔舊的這個貨物裝卸區規劃發展這個海上活動的地方，然後去到這個北角的部分，它比較接近社區，所以就用一個社區公園的規劃概念去設計那個地方。隨住海濱規劃由構思到落實，在不久的將來，我們一定能夠同維港更加親近，感受這一份澎湃的生命力。